那个我说一下吧，就今年我们看到现在，整个半导体行业或者整个芯片行业，从去年下半年到今年开始，就业的这个就是情况啊，就是就是跟这个前面几年比的话是有些变差，当然整个经济大环境也没有之前好啊，也是包括有很多这个科技公司呀、甚至芯片公司，不管是国外的这个大企业还是国内的企业，都有一些不同程度的裁员啊什么的。啊，然后包括今年去年其实应届生还稍微好一点，今年的应届生就业就更难了。那个芯片行业可能还稍微好一点，其他行业的应届生很多都是毕业了可能连工作都不好找的一个情况。对，但是就是关于这个整个的一个就业啊，包括这些大家有什么问题都可以去分享，然后都可以提出来，我这边给大家去做分享我的一些就是经验啊一些感受。转行可以啊，我看到有人在问那个可以转行过来吗？可以的，其实芯片行业它有一些岗位其实它没有那个要求没有那么高了，或者说它对这个专业性的这个要求没有特别高，然后还是有这个包括尤其是在做这个后端封测这块儿，可能转起来相对来说门槛要低一些。但如果是做前端设计啊，或者说做这个从前端的设计啊，包括像验证啊这些其实也能转，就是但是可能要有一些这个半导体行业的一些就是专业性的一些积累啊。但其实我看到最近几年，其实我们也看到有很多其他行业的小伙伴有转到芯片这边来，也都做的还不错的。我们这边其实也有很多，包括我之前其实做过就是前面几年面试过很多应届生啊，然后很多都不是半导体专业的，然后也很多是材料的，还有其他的一些通信啊，就是自动化就电子通信类相关的，其实也有不少。然后因为都转到这个芯片上，其实我自己也不是我本身其实也不是学这个就是微电子专业的，我以前是学这个自动化专业的，其实我是从自动化专业相当于转过来做芯片的。当然是因为本身的基础课，像这些相关的专业，它基础课啊很多都相似，像模电、数电这些基础都有学，所以其实去做这个芯片行业相对来说，因为芯片行业整个从上游的设计，然后设计验证啊，像这些DFT 到这个就是后端就是物理版图啊，再到后面的整个的封测啊，对物理实现包括生产制造，整个一个产业链下来，其实它的这个维度是非常大的，包括范围也是非常宽的，所以它的工作岗位啊，包括这个就是工作的这个岗位涉及的知识面啊，其实是非常非常广的，所以其实就大大小小的这些岗位细分下来有非常多，就是当然这里边就是有设计公司呀，然后也有生产制造的，比方说像晶圆厂、废物厂，然后还有这个国内还有像封测厂这些。对，其实整个的这个就业的这个就是人手的需求也是非常大，而且人才这块其实国外因为在半导体这个领域发展的时间比较久，但是国内其实最近这些从17、18开始，然后慢慢的才起来的，之前的这个半导体的就业人数是很少的，而且这个人才的需求也是人才的储备也是不够的，所以其实一直有很多岗位还是非常缺人才的，因为现在很多公司其实尤其是那些关键岗位，其实还是招到那种有经验的，然后也是非常难的，就是所以其实即便今年就业形势不好，然后也有很多小伙伴跳槽还能拿到不错的薪水啊，所以其实人才这块儿整个行业还是总体上还是比较缺人才还是比较稀缺的。有小伙伴问这个就转行怎么转？其实这个最好是跟你自己的这个原本的这个就业的，就是从事的这个工作啊，或者这个岗位，还是有一些相关性的，可能会相对来说好一点。如果是从零转的话，比方说，如果你是从文科的或者金融专业，完全跟这个搭不上边的话，你要转到做这个半导体技术相关的，可能还是有一些难度。但如果是相对来说还是有一些相关的，那比方说你是做软件的，对吧？或者是做通信的，像这些比较相关的，其实转起来还是蛮好转的。对，然后你可以找一个跟你这个比较贴近的，然后或者说你就对哪个方面比较感兴趣。你比方说我就对芯片验证感兴趣，然后我想去做一个这个验证工程师，对吧？然后那你就可以自己去学，然后当然也有一些培训班啊什么的，但是其实这些是就是有一些教材啊什么的也都是可以学的。然后但是其实像前端的这些芯片前端的设计，还有包括像验证设计这些东西，都是我们真正工作的时候，其实跟软件工程师有点像，都是基于这个 EDA 仿真软件。去做各种层面的这种开发、测试、验证所以其实像这些，如果大家去做一些这个，如果在学校没有积累，或者说在要转业要转过来的话，转行业转过来的话，其实自己可以去做很多学习啊，也可以报一些这个专业的培训班去学一学，然后当然最好是你能有一个平台，有一个因为像大企业，它对这个社招的要求非常高嘛，然后如果是一个小公司的话，最好能有一个平台给到你，
然后通过做项目这种方式，就是去学习，一边做一边学，一边打怪升级，这样是效率最高最快的，然后成长的也是最快的。纸上谈兵肯定只是能做一个基础了，就是真正要成长还是得项目过程历练。对，然后我看有小伙伴问这个，嗯这刚才那个小伙伴我把他的问题回答完，他说他是在测试场做系统的。那其实你现在在测试场其实已经是处于这个整个半导体行业的那个就是属于行业下游的封测这一块的，也算是那个生产这端的。然后在测试场做系统的话，其实也还好，因为测试场的系统，因为我们也跟测试场有对接嘛，他们其实内部很多各种层面的系统管控啊什么的。然后但是其实测试场做系统，我理解其实也算是一个部分，但是像测试场的话，最那个的岗位还是做跟产品相关的，就是支持客户的工作，可能相对来说机会比较多一些。支持客户支持的久的话，然后有的客户对你工作比较满意，可能就把你从测试场直接挖到设计公司去了。那肯定机会会更好。我们这个整个半导体产业肯定是越往上游越好，我们最好是能去做设计，对，做芯片设计肯定是最好，因为所有的岗位需求也是最大的，所有的公司只要是芯片公司都要需要设计然后所以是产业的越往上游越好。这个是有小伙伴问35岁转芯片测试可行吗？没问题啊，35岁做互联网可能35岁再转可能比较吃力，因为码代码的话你肯定码不过年轻人，因为很多这个像互联网行业一般像拼多多啊或像头条这些公司招的都是应届生啊，然后进去那个就是精力比这个像35岁你肯定卷不过应届生啊，他们那个精力充沛，每天加班，然后学习能力还强然后如果你去做互联网行业，你去35岁去转到互联网行业，那估计是机会是不大的。然后但是35岁转芯片测试或者说转芯片行业，我理解还是非常有机会的因为如果你的这个就是从你的之前的经验啊积累啊，包括处理问题分析问题的一些方式啊这些一些通用技能，我觉得你都是毕竟已经有一定的程度积累了，只是说你现在要换到一个芯片测试这个领域来嘛。然后这个领域的话，从技术层面的话，你去做一定程度的积累，然后积累个三年左右，然后我理解你的这个基本层面的技术啊这些都没问题了，然后再加上你之前在其他层面 soft skill 层面的一些积累，那我理解是没啥问题的。然后而且硬件有一个好处做硬件就是做芯片做硬件比做软件的一个好处就是你这些经验积累到时候是很多是可以对后续项目做出非常好的指导的。因为它的这个整个设计啊，这个方法学啊，包括这个设计的流程，很多都是还是以前的一套东西，没有什么特别大的变化包括像国内很多的芯片设计公司 follow 的还是像就是 IBM 或者说海思使用的那一套这个新产品的开发流程啊，这些其实都没什么大的区别。所以其实包括像我们测试这块 AT 测试这块我在课上给大家讲的这些测试方法学东西，尤其第一阶段讲这些测试方法学东西，其实几十年都没变从这个早期的这个模拟芯片像 TI 这种就是好多年的这种企业，或者像 ADI 这种企业做那么多年的模拟芯片测试，这些方法学的东西很多都是没有变过的而且都是一直是可以通用的所以像这些经验的积累是对大家是很有帮助的。如果你积累个3到5年，然后你后面再去在就业市场上即便你年龄大一些，有35岁啊40岁啊，甚至40多岁，我在整个行业里面见过很多40多岁甚至还有50岁以上，当然非常少，50岁以上非常少，然后还在继续在这个半导体行业工作，而且能发挥自己的这个就是能力啊，包括经验啊，而且基本上就是不管是从技术层面还是从管理层面，级别都不低。对，搞华通8200的测试机，国内岗位多吧？8200其实现在挺火的，我理解是整个模拟芯片测试在国内最火的一个测试机，而且现在装机量也陆续都上来了，很多测试厂呀、封装厂都有8200的一个华丰测控的8200的机台的配置而且这个机台最大的优势是便宜，对然后比这个泰尔达的像 Eagle 啊、ETS88这些机台都要有优势，所以华丰测控发展的还是不错的，而且8200现在我看起来它的这个增长势头是挺猛的，所以大家搞这个也没啥问题，去做模拟测试，然后模拟芯片，虽然说就是一直被这个国外几个巨头是主要掌控，但其实最近3到5年，其实模拟芯片公司国内非常多，像做的好的像 Three 啊，对吧？Three可见也上市了，然后也有一些其他像南芯啊，就做电源的，还有其他很多那个像那个苏州的大新微然后很多模拟芯片企业也都做起来了然后还有很多非常多的一些创业公司然后也都在做模拟芯片相关的，所以其实我觉得这个8200这个测试机你掌握了，然后去做模拟芯片的 AT 测试也没有什么问题了。对，看到有人问土木专业的可以转吗？可以转呀。这个土木专业，其实主要是工程方面的，但是其实我理解就是，可能你转这个设计可能难度大一些，但是你转往后端封测转还是有机会的。对，所以其实也是可以看一下这个，你先了解一下整个半导体产业的一个情况。其实我是建议大家如果想转的话，可以先去把整个产业链熟悉一下，看这些产业链里边有哪些岗位
我推荐一下，大家可以去看一下我公众号里面的一些文章了，可以看一下整个产业链从上游到就下游，包括甚至到芯片的应用端，都去看一下有哪些相关的岗位，然后哪些岗位可以跟你之前的这个经验啊都能接得上，然后或者说能够你之前的经验能够用上。最好还是我们之前的尤其是大家有很多人有几年工作经验啊，或者甚至有5年10年工作经验，这些工作经验能在你以后转过来的这个岗位上能够有一些给你有一些帮助的，这种是比较好的。从零做起肯定是难的，0到1是最难的。